烈日当空，菱角水塘里，采菱角的农民荡一叶造型特殊的小舟，忙碌穿梭着。这是台南官田一带夏秋两季特有的景色，吸引了许多好奇的眼光。这样的水塘湿地，除了生产当地季节性的特产外，也是许多生物的栖身之所。而其中一种特别漂亮的鸟，更是众所瞩目、引人赞赏的焦点。这就是有“菱角鸟”之称的水蛭。世界上水蛭科的鸟类共有八种，主要分布于热带及亚热带，而台湾只有一种水蛭栖息。过去曾经在宜兰、台北、桃园、新竹、彰化、台中、台南、高雄、屏东、台东等地被发现，但是以台湾南部、台南及高雄等地较容易看见，不过数量不多。日据时代，日本人就把水蛭定为天然纪念物加以保护。民国78年，政府依照野生动物保育法，将水蛭列为珍贵稀有保育类野生动物。除了台湾、东南亚及南亚地区，像菲律宾、泰国、海南岛、华南、印度等地也可以发现它们的踪迹。水蛭的雄鸟和雌鸟外形相同，但是雌鸟的体型比雄鸟大。夏季时，它们羽色鲜艳亮丽，后颈金黄色的羽毛是它最吸引人的地方。头和前颈以及翅膀为白色，其余为深褐色。再配上四根弧度优美、黑褐色的长尾羽，更显出水蛭的高贵优雅。这是世界上另外几种水蛭科鸟类所没有的。当它们行走于浮叶植物上，或悠游于水面时，展现着婀娜多姿的身影。凌波仙子的雅号便不胫而走地被传开了。相对于夏天一身鲜亮的繁殖羽，冬天的水蛭就显得朴素多了，长尾羽换成了短尾羽，以及一身以褐色为主的羽毛，倒也形成良好的保护色。水蛭具有较长的脚趾，可以分散全身的重量，因此能够在浮叶植物的叶面上来去自如。像菱角田、芡实田、杯塘及淡水沼泽等，都是它喜欢的栖息地。水蛭主要觅食水生昆虫，如蜻蜓的幼虫、水菜。无脊椎动物像佛寿螺等，以及水生植物的嫩芽、嫩叶。渡冬时，水蛭通常会成群活动觅食。到了三四月，当它们开始换上繁殖羽时，便准备脱离群体生活，寻找适合的栖地。南部的水田大都于每年四五月，第一期稻作收割后，部分农田才整地转作种植菱角。然而因为这种菱角田较为隐秘，所以水蛭比较少利用来作为繁殖栖地。水蛭喜欢以堤岸较高、
较为隐秘的深水池菱角田来作为繁殖栖地。这种菱角田也是在四到五月时播种。然而，这种水蛭所喜欢栖息的环境并不多见。水蛭的繁殖行为和大多数的鸟类不同，由公鸟负责孵蛋及保护雏鸟的工作，过着男主内女主外的家庭生活。栖息地比较大时，还会有一妻多夫的组合。水蛭的巢主要筑于菱角叶面上，以植物的茎叶堆积而成，公母鸟都参与筑巢的工作。它们常利用筑巢期间进行交配，交配时间大都在傍晚时刻。水蛭一巢约生四个蛋，蛋的颜色为深褐色，有点像卤了很久的茶叶蛋，形状呈梨形，这种形状可以防止蛋滚出巢外掉入水中。水蛭的蛋需经约21天的孵化，雏鸟才会破壳而出。由于孵蛋的工作都由公鸟负责，它又得自行找时间填饱自己的肚子，所以每抱卵一段时间，公鸟便会离巢觅食。而身为尽责的家庭主夫，他通常不会离巢太远，因为他必须随时注意巢和蛋的安全。水蛭的雏鸟是属于早熟性的，和小鸡一样，在破壳数小时以后，便可以在鸟爸爸的带领之下四处活动觅食了。瞧，他那和身体不成比例的大脚丫，就像小孩穿着大人的鞋子般，走起路来摇摇摆摆，跌跌撞撞。而它深浅相间的褐色羽绒具有良好的保护色，遇到危险时只要静止不动或趴下，天敌便很难发现它们。而此时鸟爸爸便会设法将足以威胁到雏鸟安全的入侵者驱离。随着小水蛭不断的成长，青鸟慢慢地褪去原来一身鲜亮的羽色，换上一身朴素的冬装。而原来的雏鸟也慢慢地换成亚成鸟的羽色。亚成鸟的羽色和成鸟冬羽的羽色极为相似，但是亚成鸟的头顶颜色是红褐色，成鸟冬羽的头顶颜色则是灰色的。菱角是一年生的植物，秋末冬初便陆陆续续的枯萎，原来的菱角田也会被用来作为其他用途，水蛭必须另寻其他栖地过冬。目前在台南县官田附近一些碑塘里，偶尔可以发现渡冬的水蛭。
因为台湾位于水质分布的边缘地带，水质的数量原本就不多。根据最新的资料，目前台湾只剩下极少数的族群，而且集中在台南关田一带的菱角田及微塘中。水质日渐减少的原因，除了蛇或野鼠等天敌掠食蛋和幼鸟外，大部分都是人为因素造成的。近年来，由于经济发展及人口的增加，在土地利用上产生了变化，适合水质生长的环境也陆续被开发成工业区、住宅区或养殖鱼池等。例如，这种身体式的菱角田是水质良好的栖身之所，被改成鱼温之后，水质也就从此地消失了。外来的福寿螺在野外大量繁衍，祸及稻作，菱角田也不能幸免。农夫为了避免福寿螺及其他病虫害造成菱角欠收，有时会喷洒农药来防除病虫害。水蛭整个繁殖季几乎都在菱角田中度过，在菱角田中觅食。如果农药使用不当，水蛭可能吃下遭农药污染的食物。目前虽然没有资料显示农药对水蛭的影响程度如何，但是长期累积的毒素极可能对它们造成某种程度的伤害。另外，水蛭的孵蛋期及雏鸟的成长期间正好是菱角采收的时候，这期间农夫乘着采收菱角的小船在菱角田中活动，有意或无意间都会对巢、蛋以及雏鸟造成干扰及伤害。其实这些伤害都是可以避免的，只要农民朋友们有关怀爱护自然的心，便可以减少许多不必要的伤害。此外，国家重大建设高速铁路的兴建直接影响到其中一些栖地，是目前水蛭所面临的另外一项危机。而这些危机则有赖万物之灵的我们设法在开发与保育之间取得平衡，为水蛭及其他生物留一条生路。目前，台湾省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的研究人员正积极从事水蛭相关的生态研究，希望能对水蛭保育提供更多的科学性资料。而民间保育团体及有关政府机关正针对保护区之设置、经营管理以及各项保育措施进行规划研究，希望提出具体实施方案来保育水蛭。水蛭是本省珍贵稀有又极为美丽的野生动物，如今它正面临生存上的危机，如果我们不能好好珍惜，他们将在我们这块土地上消失。希望社会大众和农民都能经由认识与了解水蛭，进而爱护这群有凌波仙子美誉的水蛭，我们才有希望把他们美丽的身影继续留在这块土地上。